伊朗虽然宣布呢禁止商船通行，但事实上，伊朗并没有在霍尔木兹海峡采取禁航措施，也没有进行禁航的巡逻啊。所以理论上来说，霍尔木兹海峡物理上它的水道物理上是开放的啊。那问题来了，为什么这些商船不走呢？因为保险。从3月1号到3月2号，全球P&I 保险理赔协会有12家保险公司、保险机构，其中7家保险机构宣布72小时之内取消波斯湾地区的战争风险保险，保险没了啊。那这12家保险机构为全球90%以上的商业船只提供 P&I 保险，取消战争风险保险意味着所有的船只几乎不可能继续航行。原因很简单，如果你没有 P&I 保险，港口就不会就不会接待你船主也不会装货，银行也不会提供融资租船方也不会签订运输合同。所以从航运业来说，一艘没有保险的船在商业上相当于死亡所以呢，霍尔木兹海峡的石油运输不是被军事力量关闭的，而是被保险市场关闭的。